没有，全部有人做。你看对面哦，没有人做。你跟我讲，我过去对面这边不懂谁卖香水，那香水味很重。我坐在这边一直吸香水，我要晕了。以后我就是卖香水啊。哦，后个走卖香水嘿，然后这叫无拐杖，无人爱做。阿斌，你看那边是不是没有人做？好像没有。我派你跑过去先。啊，车。行卡酸啊，行卡酸啊，找做。刘金好吧，你也不是晚上啦，你紧晚上了没？晚上好。买菜，买 salad sauce， 买 blueberry。我的卡会使举起来，我去惊人会认我歹势，我的卡是要举起来。没有，后面这边卖香水也旁水比较重了，我被晕了。我找看有没有别的地方做先啊。可，我行隔壁做。无哦，你这边爬起来哈、哦，你看过贪心的小黄狗吗？你这边爬起来，你要走去那边做，给人家做掉就无样子咯。所以我要叫你这坐去那边先，我这边起来，我要找你这。是啊，咱迄个店头前卖香水，我皮个要晕了，我声音不尖掉，你罢了嘞。我咳嗽哦，咳嗽要咳到他干咽为止。他来找你哦，你就招待他，是吗？你就招待他，给他咳到干咽。去看医生哦，那个医生真的很像见面会的告嘴人家少了，比上个月更加多。我问他。上2个礼拜我来看你，2个礼拜我来看你哈，我咳嗽，为什么哈？2个礼拜过后哈，那个咳嗽还来找我，那个耳鼻喉诶，就问我了，你的药有没有吃完？我有吃完，你讲一定要吃完嘛，剩最后2粒，剩最后2粒哦。那药一定要吃完，洗力煎。无啦，食恁苦，逐工去玩游戏煎的咧，DJ 个逐工换沙拉咯。这滚呀啦，比拉米啦，叫比拉米。我脚拿起来了，有没有人会认到我啊？先开始。没有戴帽子。阿 B，I think 哦，我的那个 camera 有点蒙哦，我。你骂一骂你的镜头。骂。用衣服骂啊！等一下我骂一骂镜头啊。高一点，这样。有没有马是相款？哦有啊。马是相款。卖啦，西里蛋，卖啦，烧啊，啲只逼赤叉啊，未困。阿公回来咯！阿公早上跟全2个公跟孙去早八早哈搭 Grab 去全讲伊要买，那要长裤啊是买啥物啦？讲久无来了，要买长裤。吴文媛大姐，我们刚才还聊起你嘞。我说我也有你的一件爱心被嘞，告潮了，被摇碎了，要拿去洗了。我不舍得洗，拿去洗了，臭了。不用骂了啦，因为你德巴列他就不会哦。德巴列我也是会。没有德巴列那人走来走去的，德巴列那人一走来走去，看着哇，我德巴列走。不要轻一点，会有曝光的。没有，我刚才本来要开直播的，我要跟你们说，我白天呢，你看那评论没了。黄雷春大哥，我在比拉米啦，买菜，买blueberry，买yogurt。知道有一个特别的 yogurt， 我的菜我放去车了。阿比刚才我那罐 yogurt 呢？我留一罐 yogurt。伊卖这细罐的 yogurt， 然后无迄个汤丝的，唔知变哪煮啊。
前天跟阿公去那爱么公跟孙啊，7、8到9点出去啊，苏慧。暗来买啊咩啦，买啊11点几，阿公弟弟讲要对啦，约他的朋友。我说你很久没有回格丹嘞，你回格丹我会worry嘞。